人们的恐慌情绪也是与日俱增，很多人担心北京会步上海的后尘，突然封城，纷纷谋求对策。有人疯狂抢购物资，连冰箱冰柜都成了热销产品。中新经纬4月26号报道说，仅24号一天，北京苏宁易购线上线下冷柜销量超过300台，相当于平时一个月的销量。还有人带着行李箱举家连夜逃离，想到外省躲避。所有的汽车都打算逃离，但是警车早就封上了，走不了了。还有小学生背着书包要逃跑的。有北京市民说，人们已经不相信政府的说辞，因为上海就是一个例子，官方说不封城却突然封城。于是一些消息灵通人士选择离开北京一段时间，免得像上海人一样饿得跳楼。但是北京市政府要求居民非必要不离京，据说目前警方已经封锁了北京通往河北、山西等地的公路。